撅着嘴奴子开摩托车，谁受得了啊？还好我囤了100只细胞主食猫条，领完会员券200出头拿下囤货党狂喜。马是大牌出品，零胶零诱实际零淀粉，用料超实在，足足97%含肉量，新鲜鸡肉打底，质地厚实细腻，派派每次都抢着吃。重点它不是解馋小零食，符合国标和美标双主食标准，真主食，长期喂都没问题。4种营养成分，猫咪日常需求全覆盖。天气一热，掉毛更严重了。小绿条含有鱼油，毛毛油光水滑的，还减少掉毛。便便时好时坏，我推荐试试小橙条，透明质酸钠护肠胃，玻璃胃小猫的必备。把猫条拌在水里骗水喝也方便，帮助补充水分。派派吃完呼噜声更大了，每天都能美美干饭了。链接放下面了，现在囤超划算，下单就送3个原装进口慕斯主食罐哦。